你在耶和華的手中，要作為華冠，在你神的掌上，必作為冕旒。你必不再稱為撇棄的，你的地也不再稱為荒涼的，你卻要稱為我所喜悅的。你的地也必稱為有夫之婦，因為耶和華喜悅你，你的地也必歸他。少年人怎樣娶處女，你的眾民也要照樣娶你。新郎怎樣喜悅新婦，你的神也要照樣喜悅你。